什么是国画里的一笔墨？一笔墨的用法和效果如何？接下来看，首先，笔头调满淡墨，笔尖蘸浓墨，总之调一个你想要的墨色。开始画一串叶子，注意用笔动作要有翻、转、侧、逆，从下向上，中间不要蘸墨，用到枯笔为止，这样整体出现的效果是下润上枯，下浓上淡，下实上虚，这样的一组叶子就比较灵动不呆板。其次，同样的道理，再调一笔淡墨，从上往下画，一直用到枯笔为止，这样出现的效果是上润下枯，上实下虚，与第一组叶子整体又有所区别，是不是很灵动？点赞收藏去试试吧。